从中坊 IC 开始，一直到小渊泽，都是景色非常美，有枫红，然后你看前方也有富士山，刚灌雪的富士山超美的。这边是区域，富士山就在我的正前方。一路上从周坊这样子往东京开啊，可以清楚的看到富士山，非常非常清楚。现在富士山跑到左边了。